大家好，歡迎回到本周澎特報，我是各位的中國人實習生導師 ，A.K.A 中間選民波特王。提醒您，目前正在收看的是號稱中國版的 Discovery， 帶您一起探索最真實的中國。當中國人實習生導師帶各位實習當中國人也3個月了，為了了解各位有沒有確實認識到最真實的中國，今天一開始要先來個隨堂考。那提問前，先帶各位看一篇文章。本周中共官媒新華社發文表示，將來和平統一後將實施所謂的愛國者治台。中共說，和平統一後，台灣現行社會制度和生活方式等將得到充分尊重，實行愛國者治台，高度自治，私人財產、宗教信仰、合法權益將得到充分保障。這套說法，中共官方也不是第一次這樣說了，中共也曾經對別人這麼說。那問題來了，請問以下何者已經享有上述中共口中的特別待遇 ？A. 香港 B. 新疆 C. 西藏 D. 以上皆被騙，請正在看首播的觀眾留言作答，選好了嗎？正確答案是 D。A、B、C 3個選項都在被中共誘騙之後，陸續遭到血腥鎮壓。香港原先被承諾1國2制，中共說50年不變，港人治港，高度自治。香港原有新聞自由、司法獨立、集會自由，結果中共僅20年就全面毀約，說中英聯合聲明是歷史文件。2019年反送中後，中共以國安法名義鎮壓異議，關閉媒體，逮捕民主派，現在連說聲香港加油都可能犯法。西藏則是在1951年，中共於17條協議承諾不改變西藏原有政治制度，宗教自由照舊。當時表面上的說法是和平解放，但實際上是軍事佔領。西藏也在那之後的10年內，遭到中共摧毀西藏政教體制，迫害僧侶，摧毀寺廟，達賴喇嘛被迫流亡印度，數萬藏人逃亡。現在西藏的宗教活動需經中共批准，僧人被迫學習愛黨思想，以及中共當時說要給新疆民族自治，成立所謂的新疆維吾爾自治區，宣稱要尊重民族文化、宗教信仰。結果維吾爾族被大規模監控與拘禁，中共政府設立集中營，但名為再教育營，抓人進去接受再教育，強迫放棄宗教與語言，要求你一定要愛黨愛國。各地清真寺被強拆，家庭被迫收養漢人親戚來監視生活。由此可見，中共對這3地都用了同一套話術。所以當中共現在又說愛國者治台，尊重台灣制度時，如果你還會上當的話，那說明你這位中國人實習生不及格。當掉，中共政府的話中話都聽不懂，把你回去重看我的影片。但這題答对朋友也要提醒你一下，你在中共眼中同時也辱華了。今日份辱華已完成，是說作為一位中國人實習生導師，我覺得中共不應該再用這種老套招式了，應該要將版本升級一下。我建議中共不要講愛國者治台了，應該先推動愛國者治中國才對。先開放中國人民投票，開放民間政黨組織，讓中國能直選領導人，示範給台灣看看愛國者治中國長什麼樣，之後再來談愛國者治台，這樣才有說服力嘛。不然前面香港經歷的愛國者治港下場大家也看到了，新聞被封，議會異議人士被清空，所以中國不先示範的話，那愛國者治台根本就是政治包裝的糖衣騙局。香港都被愛到斷氣了，台灣人看在眼裡，怎麼可能還信？因此愛國者治中國才應該先執行。那測驗完，接着要帶各位來關心一下中國的育兒教育，太前衛，太暖心了。近日中國被爆出野人小孩事件，也有觀眾問我怎麼看這件事，但評論之前怕有些觀眾還不知道這事件內容，所以先讓我快速說明一下案發背景。有中國民眾在10月15日經過四川雅安高速公路服務區時，在現場看到一對夫妻帶着2個小孩，但其中一位小孩身上沒穿半件衣物，不會說話，也不會正常走路，只會像狗一樣用爬行的，因此目擊者擔心那位小孩可能是遭到誘拐或是被虐待，於是立刻報警，也将此影片上傳到網絡上，引起牆內網友熱議。結果中共警方一開始還很積極，馬上介入調查，但查一查之後態度就莫名消極了，最後只輕描淡寫地表示查無不法，說這事件不存在拐賣，當地政府也不針對此事說明。僅有牆內少數媒體報道稱，這對父母爸爸30多歲，媽媽40歲，2個人都念過大學，甚至有碩士學位，可是他們2個小孩都沒有登記戶口，也沒有上幼稚園。這對父母說不認同一般大眾的養育小孩方式，自創所謂的自然養法，表示要怎麼養小孩是我們的自由，旁人無權干涉。說他們覺得小孩要多接近大自然，不穿衣服比較健康，又說小孩有濕疹，穿衣服會癢，所以才這樣。總之他父母沒有想處理，也沒有民眾能解決那小孩處境。民眾報案後，中共也定調此事無拐賣虐待，強調這是別人家務事，想讓事情就此打住，讓民眾不再議論。但看到這邊我就覺得事有蹊蹺，因為中國
國是一個你連要從銀行領出你自己存的錢都會管制不讓你領的國家，怎麼這情況就開始尊重人家怎麼養育小孩了？那些領不出錢的成年人也是別人的小孩啊，你有尊重嗎？而且重點也根本不是什麼查無不法，是這家人把小孩當成狗在養，擺明是虐待人，哪裡來的沒問題？以及如果真的是要採用自然養法，那為何那對爸媽跟另外一個小孩就沒有落實所謂的自然養法？他們自己衣服都穿得好好的，還給我開車，自然個屁！在整理這件事情資料時啊，也有看到中國網友說，這對夫妻把小孩臉塗白、鼻頭塗黑，是為了防止 AI 識別找出孩子真實來源和家庭。這說法也是蠻合理的。而且我想到警方啊，也沒有去驗 DNA， 那位野人小孩是不是他們親生的也不確定。那隨着更多人關注到此事後，也陸續有網友跳出來表示，這不是今年才發生的事情，去年就有人看到這野人小孩了，還附上照片證明，也整理出時間順序。根據資料，最早在2023年12月就有被拍到，都是不同的目擊者。可以發現，不管何时，不管是哪位路人看到這位小孩被拍到的時候，都沒有衣物可穿，家長還讓小孩跟狗一起生活吃飯。也有网友表示，自己去年冬天在雲南大理旅遊期間，就曾拍到一間紅房子，疑似與此相關的訓練基地，專門把小孩犬化的。爆料網友表示，當時是冬天，她和男友都穿羽絨衣，卻見到一個小女孩赤身裸體在地上爬行，並表示自己也有去報警，但警察沒有採取任何措施，只是告訴這對情侶不要公開傳播此事，以免影響當地形象。為了證實自己所言為真，還附上自己在驚恐之下和朋友聊天的記錄，以及訓練基地的照片。中國現在到底什麼鬼地方啊？國有器官是一條產業鏈，現在連把小孩犬化也是產業鏈嗎？接着在10月21日，有熱心的中國民眾想說自己開車去雲南南澗縣探訪，看看小孩實際狀況，結果在距離目的地2公里被攔截，有設置閘口，現場管制人員不讓外人進入。温泉出發，到目的地大概是1個小時2分鐘，要上高速，上高速大概是這20分鐘的樣子啊。然後我們終於到了他那個離他住的地方，大概是還有2公里的地方，導航顯示還有2公里的地方，但是呢那裡設卡了，不讓進去。然後我們說來走親戚，他們也不讓進，他說除非村子裡面的人過來才讓進。中共當局嘴上說此事查無不法，但卻大量封殺消息，牆內有關野人小孩的貼文被全數刪除，如同於朦朧的案件，一樣的套路，一樣的配方，連討論都不能討論。現在一樣也只剩牆外能聊這件事了。我後續整理了其他資料，有中國網友爆料說，在暗網有個很有名的中國野人家長，一晚就能有5萬美金入賬，還強調要換成人民幣匯款到他親屬戶頭。而那對家長被拍到的車牌，循線去追查後發現登記源頭是萬和平，這位萬和平就是中共體育總局官員，也讓人意外發現萬和平跟野人小孩的媽媽萬露是父女。另外萬和平還有一名小孩，名為郭瑞，是一位中國網紅，網名叫郭巴。這些人關係匪淺。而帶着野人的那位男性家長叫做李之虎，登記開了一間貨運部個體工商戶。此外，中國社會福利基金會理事陸延松有多個公司被指和郭巴有關聯。據公開資料，陸延松是中國社會福利基金會自閉症康復協會理事，也是北京雲南企業執行商會執行會長，以及北京三只鳥文化傳播有限公司法人代表，控股大理2家公司，分別是大理市漫漫部落文化發展有限公司、大理市1%文化發展有限公司。其中郭巴在大理市1%文化發展有限公司持股49%，而那位網紅郭巴所在的紅房子被發現就是曼人部落所在地。而根據中國以前的報道，陸延松是大理曼人部落創始人，整個就連起來了。總結以上相關資訊，陸延松在北京自閉症協會當官，可以直接從裡面抓小孩，以治療名義送去給曼人部落，交給李之虎和萬露，之後由郭瑞，也就是郭巴這位中國網紅對接暗網尋找買家，犬化小孩，拍攝各種違反人類行徑給買家，而這些人名下的公司也可以收款、搞教育培訓、做活動，借此將收到的黑錢洗白，形成了一個完美的產業鏈。而這些人背後又有中共權貴撐腰，難怪中共警方查完之後就轉變態度，後續牆內網絡還開始刪文封號。這你說沒有共黨在搞，我是不信。搞不好萬和平還不是後面最大咖的，只是目前線索到這而已。而且這一定不是個案。我在找相關資料時，也有看到其他網友表示，更早之前就看過別的。有台灣網友10年前就在中國看過其他犬化小孩，諷刺的是當時還好一點，有穿衣服。也有中國網友留言說，19年去雲南旅遊時，在麗江巷子裡就看見過3個這樣的孩子，2女孩1男孩，有3個大
人在訓練他們爬行和用嘴叼東西，每個人赤裸，頭髮很亂又髒。有中國網友感嘆表示，以前不懂為什麼被拐到山裡的女生逃不出去，直到親眼看見這連綿不絕的山，體會到了10萬大山，懂了他們的絕望。原來電影裡是真的，被拐賣的婦女永遠逃不出大山，可怕的不是山，是山的後面還是山，根本逃不出去。有小孩的朋友建議不要嘴硬，不要帶去中國，不要賭這種事誰都輸不起。但如果你看完覺得這事件是假的，那歡迎你帶自己小孩去雲南、去甘肅大山旅遊。中共統治下的韭菜園真的對小孩很不友善，就算不是被犬化，也会被欺負。那今天的中國人實習就先到這邊，不知道各位對於野人小孩事件有何看法？歡迎影片下方留言分享。我是覺得從香港、新疆、西藏到今天的野人小孩，每一次事件都在提醒世人中共深淵國的可怕。那今天影片後半段帶各位來看幾則送頭留言。我主張物理統一台灣，因為這些台灣太 TM 的智力低下了，我怕被污染，怕智商被拉低。物理統一台灣，所以你是要舉辦物理測驗嗎？還是你是要說武力？連字都打不好，你的存在就是在拉低人類智商平均值。先擔心你自己吧。為什麼要一直講魚啊？講真的，魚這件事情真的沒有什麼證據可以講它真的是被殺，你罪詞好多。那韓國一多奇奇怪怪的藝人自殺案，為何我都沒有看到台灣人去罵他們？我覺得這種事情沒有證據，真的先不要亂講。雲夢冤案那麼多證據，也可以被你當成沒證據。那我看你還是翻回牆內看央視就好，你不應該翻牆出來啊！如果你是台灣人的話，那我不說了嗎？你看完還是覺得中國好的話，那恭喜你，中共就是你的真愛，你注定 Q 搞當中共的小韭菜。而為什麼我不講韓國？是因為本節目叫粉紅特報，韓國又沒有要武力侵略台灣，我講它不就偏題了嗎？我也不是說其他事不重要，但你可以自己拍影片講啊。你看免費的在這邊意見這麼多，你連會員都沒有加，是在哭哦。也是現在很多台灣人被認知作戰洗到想當中國人，那我只好順從主流民意，才轉為當中國人實習生導師，帶大家了解真實的中國。你是在阻止個屁！而且你這賬號超級新的，第一篇留言就來阻止別人談於朦朧，還信字，我信你個鬼！你是啟智吧？比特王，你還沒死呢。想知道你這麼賣力的狗吠火車有什麼用？好好笑。我也想知道比特王怎麼還沒死？好好笑。然後我是波特王，每日的波特狗好乖哦。這就是你能想到最能傷害我的話了嗎？你怎麼會覺得這樣子別人會難過？而且你在這意淫別人是狗，殊不知中國真的有在犬化小孩，結果真正實際上當狗的是你中國人，可憐呢。那今天影片就先聊到這邊，喜歡我的影片請幫我按讚加訂閱，也歡迎使用超級感謝支持這個單元，或加入我 YouTube 頻道會員維持這個單元運作。我是波特王，我們下次影片見，拜拜。